站那儿，然后两个人去跳，然后悠悠就再进来。还挺灵活，好，这个建议特别好。就是这个是我们在这个戏剧里边，我希望把这种抉择的东西再放大。所以你前面就可以先御姐什么声音就是可以从旁边上在那儿，夜店科也在1层。夜店科人家我还真专门去搜了一下，叫电讯科，没有叫夜店科这个科。好，3层是军事部，是吴支部在3层，所以现在的问题就是1层和3层的问题。那你相当于这一段完成的戏剧的动机，就是其实是要看到角色的。哎，能不能专业一点？我也不干嘛。你还懂？直接送到我的耳边，你就拿，对。看见了没有？又幸福了，又幸福了。中午吃了什么？像是韭菜盒。要神明恩宠，恩宠，全心全意服从，蹂躏，跪在上面的掏空，跟他面对面。我毫无秘密隐藏，想证明自己坦荡，有多少？太重了，不好意思。完了是吧？确实应有。那晚餐呢？我姐家里面炖了风干，应该是风干牛肉。我姐在家里面炖了风干牛肉拿来。风干牛排还有正好正好补补。别害羞，别害羞，脸红了啊，老师！哎呀，真红了，真红了！你们快点！为何绚烂？为何爱我这余温老路？人与千刀万剐又何妨？这条命我献给了信仰。